Hello， 各位欢迎回来，我是叶欢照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来重启一个很久都没有拍的一个系列，叫做盗版玩具系列，耶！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呢，现在我桌上摆了，就是我刚刚在我家附近的小卖店买的一些盗版的玩具。你看，有这个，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。虽然说这个我最不熟啊，但是我想第一个看一下。再看这个原创正版。这把武器我还真的不知道是哪个是原型，应该真的是原创的吧？我们先看一下。你看是一个那个怪兽结阵的那个，然后是一个胶囊，2个胶囊，然后是一个巴尔坦，然后是一个纸皮卡片。好的，然后这个就是它的玩具刀了，这个居然是没有声光的，那他跟我说有声光哦，可能是这个有声光，我看一下。它是需要2节7号电池的哈，然后呢，电池装好之后呢，它腰这里有个按钮啊。我以为在街边买了就不会有那些似曾相识的音效，但是还是有的。这个是塑料壳而已啊，这个是没有声光的。下一个是这个宇宙勇士啊，来看看背面，你们看这个脸，怎么这么像曾志伟啊？然后这个是28块，哎，这个就不一样哦，它正经的给了2张正经的卡片。然后就还是胶囊啊，他们盗版厂商怎么那么喜欢做这些胶囊啊？是因为成本低的原因吗？然后是玩偶，然后是怪兽，你们看这个玩偶，你们看这头胶，万代来都要叫一声师傅。然后是一个徽章之类的东西吧，没什么卵用的。最后就是这个长得非常像斯特利姆，是吧？3重斯特利姆这个武器啊，说像又不像，因为它没有那个环。看看它音效怎么样吧？哇，它耗电量巨大，它需要3节7号电池。来点有意思的音效吧，别再重复了，好不好 ？OK， 看一下什么音效。我是奥特王超人，和我一起守卫地球吧！来到我的地球，要飞上天。什么？我是奥特王超人，和我一起守卫地球吧！来到我的地球，要飞上天。是什么歌啊？为什么不放完整啊？这首歌还挺好听的，哎，这个有点意思啊，终于听到想要的音效了。下一个，那个是欧布的原剧吧？哎，这个武器不是欧布的吗？什么时候成他的了？但他不都说这个设计还挺帅，是的。OK， 拿出来。银河星际超人终极魔改，哇，你不得不说，你看正脸真的挺帅的，这个形态我真没见过。然后看背面，万代来都要叫声师傅啊。然后就是它的原剧。好的。上电池，2节7号电池，不行，回头我找一下刚才那首歌叫什么名字。OK， 开机。Super Power 什么。这个就跟之前的还是非常像的了。下一个是什么？星之光环史诗级魔改产品，在我们的欧布圆环里面增加了一个星星。你说它抄袭，它肯定不是抄袭。大家看，全新的产物，希卡利又让它进化了，它还不需要我们上电池。卡片1张，世纪超人 S。然后是人偶，你看这个就很明显的就没有偷胶，这不得亏死？你看一下，这2个还是铜模的，这不得亏死？然后绝缘条拔掉，然后呢变身，超人变身。哎，我居然这一刻居然无法吐槽，这里居然拧起来还那么大声呢，啊，这个就还好，还没有那么离谱，没有这个这么离谱。好了，最后一个了，你敢信？这里我花了130多块钱。
哎呦，这个包装盒又精良了一些哦。大家看这个什么《世纪超人列传》，然后呢，它的变声器呢，就是咱们泽塔变声器，然后又魔改了一下，是吧？这里又多了一个类似于炮口一样的东西，然后改成了这个样子，就是融合怪，然后给一张赛罗的卡片，是吧？然后这个小人，塑料小人。我觉得盗版玩具还是奥特曼的玩具比较离谱一点，可能是奥特曼受众比较大一点嘛，没见过这么离谱的假面骑士盗版的。然后它实际上2节7号电池，看一下。然后你们可以看一下这个3个这个奥特勋章上面的头像，然后中间这个是可以波动的。然后现在开机。这不是一样的吗？哎呀，一下正常起来就有点不适应了。我还是喜欢这个。我是奥特王超人，和我一起守卫地球吧！我看一下能不能歌曲识别一下，看这首是哪首歌？不行，识别不出来，我要查歌词，什么待等我的追逐，飞向我的正义。这肯定是一首歌呀。要心向正义，找不到哎，找不到哎，哎呀，不找了。OK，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久违的盗版玩具的视频全部内容了哈。如果各位喜欢的话呢，还请一键3连。我是银河，我们下期再见。